以后你还喝不喝酒了？不喝了，不喝了。再喝酒，你就甭跟我回家了，要不然你就一直在这给我跪着。儿子，妈妈回来了。你气我干嘛呀？这又怎么了？又喝酒了哈？又打我儿媳妇，又惹我儿媳妇啊？没打他吗？没打他，他欺负我。他欺负你，他都哭了啊！他欺负我。还我儿媳妇，还我儿媳妇。冬青，你看到我枕头底下的钱没有？爷爷，我没有看到。如果我晓得哪个偷了我钱，我一定叫他变成一个不完整的男人。爷爷，你拿菜刀割吗？不是的，哦，那就好。我喜欢用榔头直接烤爆。爷爷，我错了，5块钱还给你，我错了，爷爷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爷爷，我不想读书了。现在你不想读书了？别慌，你打架你打吧，打了就打掉。没得毛病，老铁。听城里的表哥说，医疗可以治脚臭，我就去买了一条82年的 Lofi 试一下，可是这就是你天天玩游戏不陪老婆的下场啊！去你妈败家娘们儿，你干嘛呀你这是？跪下，都举起来，笑，哎，不笑，哎，媳妇来，你看这张好不好看？啊，这张行不行？行不行？冬子，上课这么3年干嘛你？啊，今天给兄妹了。阿婆，过来一下。阿婆，我抓到一只小鸟了，我数到3，我一抬起来你就抓下去，别让它飞了。我不会上当的。你不来我来，站住！准备好啊！好。哎呀，我早知道我来的话，垃圾刷嘛，垃圾刷嘛，放的，记得压线出惊喜哦。没得毛病，老铁。我曾经跨过山和大海。跨嘛跨？往哪跨呀你？
有钱嘛你就花，我没钱是吗？哎，没钱往哪花？够吗？我就问你够吗？我哪跨不了？哎呦我操！哎呀，有事没美女？哎呀，起来起来！哎，上医院来，起来！得帮我。哎呀，中路推塔呢！起来，上医院呢？推塔呢！哎呀，有事没？就腿硌里了。哎呀，起来，没事，推塔呢。那个，哎呀，有电话呢。哎呦我操！这个火，啊